这个男人陷入了绝望，他对着电脑录下了遗言，紧接着绑上绳子，将脖子伸了进去。究竟遭遇了什么，才让男主陷入如此的境地？事情还要从1个月前说起。这天，男主从床上醒来，女友不知去向。男主穿好衣服准备下楼，外面传来几声吼叫。男主并未过多的在意，顺手打开电视，电视上却出现了警报，楼下传来无数的尖叫声。男主慌忙出去查看，外面世界已经乱成一团，人群四散逃窜，尖叫声此起彼伏，空中直升机失控，直接坠毁在对面大楼。混乱中，他看到作案的女友无助地站在人群，下一秒女友被身后的丧尸扑倒，大快朵颐起来。男主当场被吓傻，这个世界到底怎么了？男主惊吓地跑进室内，这时一个短发男子破门而入，自称是他的邻居。至于到底发生了什么，邻居也说不明白，只想借用一下洗手间。这时电视播报新闻，城市中未知病毒爆发，大量市民被感染，主要症状是眼球流血、大声尖叫，甚至吃人。且病毒会通过血液互相传播，但凡抓伤咬伤都会被感染。这时短发男捂着伤口从洗手间出来，眼睛开始急速渗血，男主赶紧冲进厨房持刀自卫，将短发男逼出屋子。屋外的丧尸瞬间将其包围啃食，男主只是好奇地看了一眼，就吓得瘫软在地。为了安全起见，男主用冰箱堵住房门，外面的世界已经被丧尸病毒覆盖。各大媒体相继报道，孤独的男主只能缩在公寓里，一口口地喝着闷酒。这时父亲发来短信告诉男主，他们情况不容乐观，叮嘱男主一定要努力地活着。亲人身陷危险，自己却只能留在这里，什么也做不了，男主崩溃不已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男主用家里残存的食物苟延残喘，每天都会给父亲打电话，但得到的回复都是无法接通。一个人生活的男主只能通过录视频的方式来排解内心的孤独。外面时不时传来的喊叫声让男主心情烦躁不已。为了更好的保护自己，男主给窗户贴上了纸张，以防被丧尸发现。第16天，公寓里面突然断水了，没有水最多活不过3天，还好家里有酒可以支撑下去。男主只能每天看着家人的照片慰藉自己，一个人待久了难免精神状态出问题。这天深夜，男主突然听到卫生间传来奇怪的响动，一个女丧尸顺着通风管道进了屋子，男主赶紧躲藏起来，趁着女丧尸不注意，用棒球棍将其撂倒。处理掉女丧尸的尸体之后，男主用冲浪板顶住了通风管道，防止下次再有丧尸爬进来。第41天，男主的情绪依然濒临崩溃。由于没有人说话，他经常对着电脑自言自语。就在这时，男主的电话突然响起，另一头传来了母亲的声音。妹妹虽然逃了出来，但父母却被困在了办公室里。正在男主着急万分之际，电话中传来了父母的惨叫声。男主悲痛万分，他知道父母已经凶多吉少。挂掉电话后，男主陷入了深深自责，在家人最需要帮助的时候，自己却不在身边。最后，男主鼓起勇气，拿起球棒，决定和外面的丧尸同归于尽。男主刚一出门，丧尸就朝他扑了过来。关键时刻，男主还是怂了，仓皇跑下楼。生命被威胁之际，男主爆发出了强烈的求生欲。躲过几波丧尸的围剿之后，男主再次回到了公寓房间内。夜幕再一次降临，整座城市彻底断电，外面陷入一片漆黑，失去这个唯一的讯息来源。男主彻底丧失了活下去的希望。他撕下窗户上的纸张，让阳光照进房间。录完遗言后，男主用绳子绕境一周，准备上吊自杀。就在这时，他突然看到了对面竟然还有一个活着的金发美女。男主瞬间挣脱了绳子，他终于知道自己不是孤身的一人。第二天，重新燃起希望的男主用文字和对面的金发女进行了隔空交流。金发女示意，食物虽然还有一点，但水已经所剩不多。了解完金发女的情况之后，男主开始翻箱倒柜，寻找一切可用的东西。当晚，天上下起了大雨，简直是雨中送炭。男主赶紧拿出一切的锅碗瓢盆，在阳台接水，还顺便洗了个澡，刮了个胡子。这一幕金发女都看在眼里。一大早，男主便通过简易的绳索道具，将2瓶饮料送到了对面。但饮料的声响引来了丧尸的注意。这里的丧尸不像其他电影里面的那样行动迟缓，他们的行动迅速，还能够飞檐走壁。西装丧尸听到动静，一层层的开始接近金发女。男主急了，将酒瓶砸向丧尸，来吸引西装丧尸的注意。丧尸被男主激怒，转而爬到了男主的家中。男主瞬间慌了神，赶紧跑进室内。丧尸一头撞向玻璃晕倒。
在女神面前不能怂。带着这样的信念，男主直接抄起球棒，一下一下的干掉了丧尸。虽然暂时转危为安，但男主还是想接近金发女，和她来一场零距离的亲密接触。男主冥思苦想，突然记起隔壁邻居是个攀登者，他们家里肯定有相关的装备。夜晚，男主悄悄溜出屋子，找到邻居的尸体后，成功拿到钥匙。此时，一大批丧尸经过，男主赶紧躺地上装死，侥幸躲过一劫。冲进房间后，男主紧锁了房门，他拿着手电开始搜查邻居的家。床上躺了一具尸体，男主扔出头盔试了试，发现尸体没有任何反应。男主松了口气，他开始翻箱倒柜，冰箱里的水果已经腐烂，但在柜子里他找到了一些花生酱，这能让他多存活几天。他一股脑地将食物塞进背包，接着开始搜寻攀登装备，终于在床底下找到了一个登山镐和绳索。可还没等他高兴多久，下一秒男丧尸便冲了过来，男主和丧尸缠斗在一起，一镐下去，丧尸瞬间殒命。只剩下女丧尸还在苦苦求饶，让男主帮助自己。男主没有听他的，而是一镐下去，帮他完成了解脱。跑出房间的男主发现走廊里已经围满了丧尸，男主只能一步步的倒退，眼睛死死地注视着丧尸们的一举一动。在被发现的前一刻，男主有惊无险地回到了家里，他赶紧脱掉衣服，查看自己有没有被咬伤，所幸只是虚惊一场。男主在邻居的背包里意外发现了2个对讲机，他喜极而泣。这样的话，自己就能够和对面的金发美女交流了。但男主要怎么将对讲机送过去呢？为了下半身的幸福，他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。趁着黑夜，男主用衣服捆成绳子，下到了1楼。这里的丧尸成群，男主不得不小心翼翼地应对。眼疾手快地将对讲机扔到金发女所在的楼层之后，男主火速撤退。回到家后，男主感叹自己真是神勇无比。有了对讲机之后，两人的沟通和交流都顺畅了许多。金发女隔着对讲机对男主表达歉意。此后的2人开始了天南海北的畅聊，从兴趣爱好到未来展望。在整日的交流之中，2人逐渐产生情愫。有了金发女的陪伴，男主也不再想自杀，而是开始积极的求生。他拿掉了顶住通风管道的冲浪板，通过管道，男主能够安全的去到各个房间。管道里的尸体吓了男主一跳，下到一个房间后，浴缸里的鲜血让男主作呕。男主警惕地检查房间的各个角落，查看有没有丧尸存在。柜子里摆放着充足的食物，这里的食物足够他和金发女生活很长时间。他兴奋地通知了金发女这个消息。就在这时，男主发现这里的门被冰箱抵住了。男主觉得不对劲，如果屋子里面没有人的话，那么冰箱是怎么移动到这里的呢？男主突然紧张起来，突然一个手持武器的老人出现在男主的身后。男主拼命地证明自己没有被丧尸咬过，老人这才放下了戒心。他也是一名幸存者，得知男主的遭遇后，他慷慨地让男主随便拿取这里的食物。就在男主得意搜刮时，老人挥起棒球棍打晕了他。等男主再次醒来，老人已经将他绑住，身后是老人的妻子，不过他已经被感染。变异后的他并未被老人杀死，而是养了起来。老人解释说，这一切都是逼不得已。之前他已经杀了好几条狗来喂养妻子了，但妻子还是吃不够。本来以为没有幸存者了，谁知道男主自己撞到了枪口上。男主怂了，他带着哭腔对老人求饶，老人却告诉男主自己没有选择。为了让妻子吃饱，男主必须去死。为了让男主安乐死，老人决定让男主吃下足够多的止疼药，然后割开大动脉，让失血过多的他在没力气抵挡的情况下被吃掉。在老人的眼中，妻子只是病了，他不能让妻子饿肚子。男主绝望至极。这时对讲机响起，老人误以为外面有人，便前去查看。趁此良机，男主拼命挣脱了绳子。老人进来检查情况，却被男主顺势推了出去。这下老人自己反成了妻子的食物。在对讲机里的叫声中，男主知道金发女遇险了。男主冲过丧尸的重重围堵，回到房间后发现金发女的家里已经聚满了丧尸。男主不顾一切地跳向对面，顺着之前的衣服绳子，男主滑到了楼顶。在这里，男主捡到了一把喷子，有了喷子的加持，男主的战斗力大为提升，大杀四方。金发女抛下被单做成绳子，男主借机爬了上去，生肉的气息让丧尸们疯狂。男主劝说金发女离开这个危险的楼层。金发女鼓起勇气，终于和男主会合。男主手持登山镐，一路护送着金发女，穿过满是丧尸的走廊和楼梯。最终，男主杀出了重围，回到了家里。浑身是血的他担心自己已经被感染，不让金发女靠近自己。他脱掉身上的衣服，准备在变异之前结束自己的生命。站在阳台上，男主跟金发女表白。
可就在他脱掉最后一件衣服，赤裸上身的时候，男主发现自己身上没有伤口，也没有被感染，衣服上的血迹全都来自丧尸。劫后余生的感觉让两人倍感欣慰，现在两人只能互相依靠，一起走过日后的岁月。他们坚信日后一定会幸福的。这部独自一人从头到尾都在抄袭韩国的丧尸片《活着》，从演员配置到剧情发展，这部电影浑身上下都充满了拙劣的模仿气息，甚至连老人为妻子那段都和原版完全一样。只不过两部电影的结局略有差别，韩版的《活着》最后男女主都在楼顶获救，这一部则是男女主留在了公寓当中。脑洞大开的他们打算通过饿死丧尸的方式存活下去。本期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